为什么觉得有点糟？为什么？你到哪里去啊？不好，你消失在我的频道，我到哪儿都找不到你，知道吗？感觉听不到所有吵闹，你的声音才最重要。想要把你紧紧放进我外套，很危险这么大了都不懂吗？才发现你躲着偷笑，傻笑什么呀你？整个世界都变得空白。因为啊 ，Baby 你是最漂亮的 girl， 没有人能够把你抢走，每个前奏为你演奏，还没听够。Baby 你是最可爱的 girl， 未来想要和你一起拥有所有户头，被你占有。My love。最漂亮的 girl， 帅不跟最俏的后，一想到你就没法抗拒，美丽来场美丽邂逅，全部的奥运陪你环球，亲密的运球一起遨游，老子 myself 找不到自己，内心全部都被你占有，去向海边慢慢的靠近，夕阳陪着晚风，相信那天多么的幸运，也遇难。